Hello，我们今天在哪里呢？我们在千湖 Fish Farm，就在木恩和月石来看一下鱼啊。也是蛮离市区很远的一个地方哦。Catfish。对，其实我们已经跟他说这边有捉鱼的一个活动，所以这个东西呢，其实在新加坡也是很难遇得到。你看这种地方就像在马来西亚的那种渔场一样哦，有各式各样的鱼让你去看啊。我们大人也用最低级的方式带小朋友去游玩，然后就给他们亲近大自然一点也不错啦。对，有人去走走吧。Let's go。Let's go。日本錦鯉啊！錦鯉啊，錦鯉唔係鯉魚一樣。鯉魚係其實可以食嘅。係咩？景啊，這樣就是 Japanese koi 哦，就是觀賞用的魚啊。哦，是這樣子的意思啊。哇！一進到來這邊，它有很多那種創辦人跟那種生意人的，他們拿那種獎項哦。應該是這個 fish farm 應該在新加坡也是政府應該蠻鼓勵的吧？因為在這邊基本上做這個生意的人真的是少之又少，所以政府應該都蠻鼓勵他們去繼續做這個生意的。Come closer, dance for me. Easy tiger, easy, let your hair down. Come closer, let me see all your million faces and all your million mistakes. 超多鱼的。因为我看到有一只红色的，它叫红财神啊，蛮大只的，然后400多块。我还以为你讲价钱之前我还讲，哎，买回家啦。啥的，你400多块。我们带财神回家。带财神回家。哇，这个大头鱼的480磅。它是花罗汉啊。它没有讲这个。没有，就整条这一排都是花罗汉。是哦。对。现在没有什么人养花罗汉了。以前因为泛滥了嘛。鱼很特别。就金鱼嘛。金鱼是红色的，黑色的。对啊，有黑色的金鱼啊。而且还是 premium goldfish 哦。怎么了？哟。还一家那个 fish。一家那个 fish 啊？这个是 goldfish， 不然叫 goldfish。Goldfish，OK？Goldfish。哦。哇，这里有乌龟耶！乌龟是什么？这种乌龟是身价不凡。什么品种啊？是像类似那种金钱龟的那种吧？是哦。它这里写红耳朵乌龟嘞。哇，388块一只，而且最夸张的是，我看到一个 Today offer 180块。哦，这个你少了一个零。1800。哇！哎，这个可爱。完全捉摸不到啊！这个还负担得起。这个是金钱龟吧？这个是 Gold Line 吗？是吗？哦，这叫什么？不懂，反正就是坑掉你的钱628块。不便宜的东西哦。但是很可爱嘞。小小只这样子啊。对。它养它大只，你就觉得不可爱了，因为它会臭，还会很多大便。说会臭，会有种味道啊。对，以前养乌龟的时候，小时候就觉得它很可爱，当它一长得大的时候，你就觉得哦要去放生了。这个就是我们以前养乌龟的时候的困扰。但是通常小只养到大要很长时间，都是养到一半然后就死掉了。会死掉的没乌龟？会啊，可能就是厌倦了嘛，没有什么机会去照顾它了。然后就扔在一旁，然后水又不换，然后那个水已经是黑到不行，它就藏在里面，然后不知不觉就死掉了，就是蛮对不起以前的乌龟。哦，打架鱼耶！看到了，斗鱼，在台湾人应该会说这个是斗鱼，在新马我们都称为这个叫打架鱼，这是拿来打架 fighting 的，是以前我们的童年回忆。哇，种类太多了，哎，这个才是孔雀鱼哎。刚才那个不是啊？刚才那个不是，这个才是孔雀鱼哦。
孔雀鱼我们以前也是蛮爱养的，养在小小的鱼缸里面。然后最重要是什么？它很便宜哦。Baby tortoise，喂，哦呦，在这里哦，妹妹，很大哦，是吗？So big哦。baby，哦呦，妹妹不要放手下去哦。妹妹你不怕？妹妹怕吗？妹妹还不怕。哎，老婆，你看，红虾，长大了可以自己吃嘛？应该不敢吃了。怎么了？因为我们养它的，给它的饲料都不是那种可以喂食的饲料，都是那种给颜色美的饲料。哎，孩子跑掉了，吓到我！孩子跑去看鱼了。好吧，就轮到来到这边看龙虾吧。 Your eyelids and perfect lips got me rushing, panting. I'm so lit, like lilies you open. The fragrance goes to my head, my darling. I get. 我们来到今天重点了，我们来抓龙岗 fish 哦。之前的乐趣就是可以在这个龙缸，就是水沟捉鱼，而且那个费用就是6块钱半小时哦，而且是附送一个渔网和鱼缸。当然了，渔网的话呢，你捉完鱼的话，渔网还给他，鱼缸就归你所有。你捉到多少鱼的话，那个都是归于你的哦，所以6块钱是蛮值得的，而且可以让小朋友在那边体验捉鱼的乐趣，这个是真的大加分。Are you ready? Yeah. Let's go have fun, okay? Okay. Yeah, you can try. 他在点头啊！哇，有玩爸爸的 help you？ 水沟下面超多的，全部躲在那边了，不肯出来哦。我怕跌下去。Be careful. All the big one there. 佢醒目啊，佢都識喺橋下低捉㗎。Come. I hold you. Later you drop. Later you fall. Stand up. Can or not? 爸爸 help you。看爸爸help. Mostly off track and under attack, so we've earned it. Yeah, we've stayed loyal to each other. Now 感觉这鱼太聪明了，他们都已经懂得要躲去哪里。通常他们躲去那个桥的下面，因为这里实在太多小朋友和太多朋友在那边捉鱼了，而基本上那些鱼都已经知道躲哪里啊之类。而这里除了龙缸捉鱼之外呢，那边还有脚镣哦，就是把脚放进去水里面，然后让鱼去吃你的死皮。也是蛮不错的体验哦。而其实这里说的6块钱30分钟，其实也没有人去看你的时间，大概就知道半个小时你捉到闷，你就可以跑了哦。好啦，我们已经捉了鱼了，而这里有多少条鱼呢？这里大概有6条。1、2、3、4、5、6。 6条哈。其实我们有一个小技巧的，就是呢，在桥下面其实它藏有很多的鱼。然后你不需要技巧的，把那个网直接往下捞，然后就可以很容易得到鱼咯。而我之前也做了，其实超过6条，我会给了隔壁的小朋友2条，然后放生了1条。我们现在就前往去付账，然后拿鱼回家吧。我们要准备打道回府了。整体上的体验都很不错哦，而且有很多让小朋友去体验，让小朋友去学习，也真的可以放松，给他们一起去走走，是一个很不错的亲子活动、亲子的地方，而且整个地方都很 family friendly、kids friendly， 很多地方说了 wheelchair 都可以走得到了。
所以是蛮值得大家来走走的，也让大家体验一下户外啊不一样的生活环境。好啦，如果你对这个影片有兴趣的话，可以在底下资讯栏找他的资料哦。好啦，这个影片就结束啦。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订阅、分享、按赞，记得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 哦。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哦，拜拜。Still, you're the one who brings out the best